这个就是我让孩子主动放下手机的秘密。要如何分开这两把钥匙呢？右手的钥匙有个缺口，试一下能不能直接分开。正面不行，反过来再试一下，还是分不开的。这该怎么解呢？左手的钥匙这里有个凹槽，拿右手钥匙试一下，刚好可以穿过去。穿过去后，左手钥匙再翻转一个面，顺着这个凹槽出来。到这，左手钥匙再转动180度。从这个凹槽进来，在这个环里绕一圈后，还是从这里出来，这样就分开了。智力解扣是非常古老的益智玩具，种类很多，有难有易。孩子在玩解扣的时候，无形中锻炼了动手能力、空间想象力、逻辑思维能力以及耐心和专注力。3至100岁都可以玩，空闲时间和孩子一起挑战也是非常有趣的。这个智力解扣24件套，每款解扣都够让孩子玩的大半天，对看电视、玩手机自然就不感兴趣了。快给你的孩子也安排一套吧。